过去看一下。哎，大叔，哎，你好，大叔。谁大叔啊？叫你的呀。我像大叔吗？我90后的好不好？天啊，你90后的？对呀，我今年才28岁。不好意思啊。哎，你在这干嘛呢？我在这里露营呢，我把衣服洗一洗。哦，露营的。啊，对呀。你出来旅游的吗？对，我出来穷游的。穷游的。顺便在318捡个老婆。哎呦我天哪，哈哈，你这个是干嘛的啊？这个是干嘛的？这是我自己做的后置厨房。哦，这是个后置厨房。对，我自己做的，给你们看。哦。天啊，这都是你做饭的东西吗？对呀。哎呦我天，怎么摆的乱七八糟的？位置小嘛。哎呦我天哪，这锅黑的，这还能洗得掉吗？洗它干啥？哎呦我去，这里面还有米饭。对呀。都长毛了，这还能吃吗？能吃，咋不能吃？吃出问题了咋整？可不敢吃。没事，我身体好得很。哎呦我天啊，这放的乱七八糟，这底下是你睡觉的地方吗？你能钻进去吗？这能我能睡吗？我1.8米的个啊，能睡？狗睡的狗窝，就这一个门，我天哪，是不是？2个门，我上面还有个门。啊，你这上面还有门呢？我睡上面，狗睡下面。哦，你这里是锁起来的？对呀，有个锁。那你这里能打开看一下吗？能看。这是你睡觉的地方吗？对呀。哎呦我天哪，这里面放的乱七八糟的。你这找个老婆能睡得下吗？这能，咋不能？我这1.73米呢。找个老婆睡在上面不会掉下来吧？不会。出来用电怎么用的？用电，我有2块电池啊，我里面有6.4度电。哦，这个是电池啊？对。哦，那你这车是油车还是电车？油车。哦，这是油车。对。那就能省好多电了哈。省好多电也费油啊。那你是哪里人呀？我湖北的。湖北的。对。你湖北的走到这里走了多久了？走了1个月了吧。1个月了。那你这走到这里，你路上有捡到吗？没有，不好捡。一个也没捡到。都快到拉萨了，318都快走完了。人家不是说318路上可好捡了吗？是啊，别人这么一捡一个，我那是捡不到的，我不知道是为啥原因。你有没有想着人家是看你的车太乱了，然后看你年龄太大了，感觉不合适。我哪年纪大？我今年28岁，我90后的好不好？乱嘛，就是捡个老婆来帮我收拾床铺的呀，要不然我捡老婆干嘛嘞？对不对？你看你这脸，满脸的胡子，满脸的皱纹，我天哪！皱纹是这海拔高了，我皮肤晒黑了，这胡子一大把胡子，这叫弧形，懂不懂？这叫帅气。哎，那行吧，祝你捡老婆成功。好，谢谢。有缘刷到此视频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、弟弟妹妹们，有喜欢我这一款的，还点个关注，谢谢大家啦。